雙眼我最掛念誰？眼睛張開身邊竟是誰？感激車站裏尚有月台曾讓我們滿足到落淚。擁不擁有也會記住誰？快不快樂有天總過去。愛若為了永不失去，誰勉強娛樂過誰？愛若難以放進手裏，何不將這雙手放進心裏？時間會走，當失戀的我開始與旁人攜着手，但什麼可以擁有？纏在那頸背後，最美麗長髮未留在我手。